多上去，到不了。哎，看到我的工作服了，知道吧？就知道我是准备来搞车子的，是吧？哪知道呢？一过来，发现车的后面就一大堆沙，好像是我们这有人要装修吧？哎呀，这老房子住的时间长就那个，下雨了嘞。下雨要抓紧搞啊，要不然的话这个更重啊，这沙子打湿了。别不那就抓紧搞，那就是搞在这我们搞的话，这个在下面跑得快。不，我说人打湿了，到时候你们直接把那滑打湿，把那滑就直接个样子，你们扛着吃力呀。别不能加快呗，不加快就受不了了。今天好像是中雨啊。还1个小时加差不多。1个小时搞得定啊？搞不定，再一点要到时候无所谓，那个好的。这已经开始下了，这已经开始下了。他们也在忙，我就做不了事儿，就跟大家分享一些好消息啊，就是这段时间回来以后的一些变化。离职了以后，也是因为身体啊，包括之前阳了呀，包括后来那个高血压的一些问题啊，搞得自己有点对身体有点担心，就担心。钱和身体啊，我就选择了身体更重要，所以选择离职。所以，但是回来了嘛，回来这几天了，我就开始还在调整身体，就是注意我之前总结，就是之前的那个生物钟啊，生活也是比较混乱的啊。就是回来后呢，我就想调整一下我的作息，11点钟睡觉，11点准点到点睡觉，早上7点钟起床。我就开始送孩子呀、锻炼呀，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通过这段时间，可能也就7天吧，7天时间，一个生活的改变，就对这个高血压就有了效果了，知道吧？我是在前2天突然就发现我的血压就变成了128了啊，就是130以下了，而且是稳定了1天的时间。因为我知道运动就可以让血压降低，但是，时间过了以后，到了比如你上午锻炼，然后到了下午4、5个小时以后，血压就会上升，就还是会变成高血压。但是随着后面慢慢的啊，我自己做了一个那个监控的一个图，就每个小时测一次，从早上起来一直到晚上睡觉都会有监测的。从那个图明显感觉出来，我只要保持好的睡眠，坚持好锻炼，我的血压就趋向一个下降的趋势。啊，这2天血压已经稳定在130来起，低压稍微高一点，80多到有时候可能90多，啊。要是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量给大家看啊。这个就是之前测量结束，高压127毫米汞柱，低压92毫米汞柱，脉率每分钟。高压正常了，对吧？就低压有点高，这是一个好事儿，证明调整一下生活的习惯，然后包括运动，就是还是能够把血压给控制住的。所以我觉得辞职是对的哈，当然现在只是第3天吧。我当时看过很多医生里面说，有2种方法就可以降血压，第一个是吃药，第二个就是运动，也可以控制血压。就是运动也是药，所以我觉得就吃药和运动，而且运动要是长时间的坚持运动才有效果。所以我觉得我就选择运动，把运动当成一种药。啊，药可能只需要10几秒钟啊，吃个药喝个水就完了。啊，运动需要1个小时，但是它带来的是可以把血压降下来，然后可以把我的身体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精神状态啊，还能够减肥，不让自己那么油腻啊，我觉得是好的，所以我就选择运动这个药来治我的高血压啊，就是现在的这3天稳定下来的状况吧，随时还监控，到时再看吧，啊，这是好事吧？这一堆沙，我不知道多少吨，反正刚才问了一下他们，1500，5个人分300块钱，今天1天把沙全部搬到4楼。我的车回来以后啊，我做了很多的改进，因为上次去318国道有几个地方，就几点吧，不是特别方便啊，例如不能洗澡，
我目前解决了洗澡的问题，等会儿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但是围着不好弄嘛。然后还有就是在重庆，不是热得受不了了吗？重庆没拍，直接就跑了。因为现在也是5月份了，马上再往后面走的话就6月份。我可能想到5月份应该是在武汉在做这个离职的一些手续办完，然后想6月份呢就准备出去转一转吧。所以呢想把车给搞得完善一些哈。所以呢空调嘛，6月份以后就很需要空调了嘛。空调是不可或缺的，我增加了一台空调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后备箱，我后备箱当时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空间，对不对？现在不是门不是特别好打开，我觉得上次出去的时候就装东西装的比较多，但是不是特别方便。要是拿里面的东西的话，要把所有的东西全部都要清空，都要拿出来。但是我现在做了一个这个。对，伸缩的一个，伸缩的一个，这叫滑轨柜子，那可以伸到这个门这边来。我上面以后可以放那个咖啡机啊，这里咖啡机可以放上面，也可以放棉花糖是吧？到时候可以当成一个贩卖平台，是这样的。然后这里有一个。装的特意买的那种装牛奶呀，或者是那种收纳的小盒子。因为上次出去啊，我觉得有些小零碎的一些东西啊，还是不是你，比如像那种钉子啊、什么剪刀啊，是吧？有个这种空间的话，比放那个大盒子里面啊，就放在后面就好找一些，就是分类分的会好一些。然后这里又有一个平台，这有2个平台，这里高一个平台，因为这高的平台是我考虑到和我的身高差不多，以后要操作。售卖的话，这个高度啊90吧，就比较合适一些。然后这边是想利用后面的空间，比如说放一个大的储物柜呀，或者是那个充电器啊，什么大盒子啊，因为它这里面空间是60的，这直接推进去，这样推进去，然后这个就锁上了。它这两边有这种锁扣的呢，锁上了。打开的话就要这样，要按压，然后才整，还有2个的。打开它这个打出来，是吧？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这个到底是怎么做的一个空间吧。现在也确实这个不是特别好跟大家拍啊，看一下我这个做的原理，然后再跟大家分享，慢慢说。等一会儿他们这个人就挖开了，就是这样子的。首先有之前买的那个50乘50的木方是吧？应该算木方吧，不叫木条了，这么厚。当时是准备做这个下面的一个框架的哈，后来我觉得做这个挺好的，因为这个滑轨啊，重轨，这个重轨说是可以承重100多公斤吧。那这个重轨的宽度是50，然后这个呢也正好也是50，宽度相近，我觉得特别好。然后呢，固定的时候我用的是这个 M8的这个子贡螺丝，70长，正好固定下去以后就和这个下面地板起到一个固定作用。本来呢我还担心它不太牢靠，你看我上了4颗螺丝这么长，其实它只用1米，但我实际上是用了1.3米吧。对，我就想到长的话固定更好一些，一共打了4颗那边4颗，一共8颗子贡螺丝固定上去了，我觉得特别牢靠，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再增加一些巩固的功能。我还买了这个角铁，本来是想到这样固定，再加固，但后来我看了一下，特别牢靠所以我觉得没必要就这样了。然后这个滑轨上去后，这里它不是这有洞嘛？这有洞，从这边，你比如说这边打开这样拉出来，这侧面它有一些洞。M6的这种螺丝我上去特别粗那个螺丝呢找不到了，那特别粗的螺丝固定上去，这个就特别的牢了。打了4根龙骨，然后上面再铺一层这个底板。对，这就今天要做的工序了。
本来想做一个开箱的，后来实在想到那个环境不是特别好，没有很大的空间，所以就直接就拆了啊！这是一台新的空调，是一条窗机啊。我们想国内的朋友肯定很多人都没见过，国内窗机都已经被淘汰了，全部都是分体了嘛。但是这款啊，美的的哈，这是美的的啊，给大家看一下这款窗机呢，它是投放到美国市场的，它是这样一个设计。窗机本来是一体的嘛，是吧？就是你看它的巧妙之处就是这儿，它中间有个槽，你看，哎，等一会儿啊，它这个架子都是他送的，我就看中这个架子才买的这个空调。原来空调的设计我也是准备装个窗机，但是发现这个窗机特别有意思。你看这里有个槽是为什么？这个就像那个看过美国的蜘蛛侠没有？就美国那边的房子呀。上下拉的，然后蜘蛛侠从那钻过去是吧？回家的时候不就从那钻回来吗？它美国那边的设计就是上下的这种玻璃受窗，所以它就根据那个窗户的宽度就设计成一个主机，这是相当于是分体式的窗机，它的风机在室内，然后这个压缩机还有风扇什么的有噪音的地方，它就丢在窗户外面，然后这个窗户放进去，这里有起到一个隔断的作用，也可以把那个噪音就排除在室外，所以它就窗机的噪音就比较小哈。这是投放美国市场的，我也是从美国市场淘到的，国内没有的，没有这个，它也是美的的，国内市场是没有的啊。你看，试下来新的呀，我想试一下，今天想试一下它的这个耗电量情况怎么样吧。这个膜都没试，看到没？来试一下膜。这里还有一个膜，还有一个膜，这里是个什么？哦，这是它的那个风扇，还可以做一个清洁，是吧？设计还是蛮，就这样。那它这里还有个好处，这有个这个东西，它可以收进去的呢，看到没？它的安装就是这种三角形的支撑啊，没有任何的。固定还是蛮稳的，你看，真的还是蛮稳的。这用这个劲往下压，它都不会掉下来。这样打开它也都没有什么问题。我后期它这里有个，它这都是送的支架，都是送的。我后面这里它有洞，我拿个螺丝把这个车体上的塑料跟它起到一个固定，它就这个下面的就不会产生移动了。其实这样就已经可以了，我觉得转不转这个洞都无所谓啊，包括这里都可以转动的。那这个地方也可以，其实到时候钻个洞和那个车体起到一个固定。它这个主要是这个东西，这个小受伤蛮好的，它这个憋住了嘛，它有个向下的，你如果往下沉的话它这个就起到支撑了，它不会往下掉下去，然后也不会从外面把它偷出去，但是两边都有呢。我就把它插在这个插槽里面，起到一个固定的作用，所以它就非常牢靠非常的稳。非常稳，你看这样用去关门没问题。哎呦！但不用那么用劲的关门，它就这样子就挺好的。我后期再想想如何把它固定起来
然后呢，因为它是投放美国市场的，美国市场呢它是110伏的那种电压，我们是220的，所以呢它这个你看它插头就是这样子的，美国那种插头看到没？所以呢就需要一个110伏的一个转变器啊，220转110的一个转变器啊。好，今天就想试一下吧，看效果怎么样啊？目前呢，我这个车啊，它是7.2度电，现在电量只有56%，应该是有3度电的啊，3度电。我想测试一下它这个耗电情况怎么样，然后呢，这个降温效果怎么样？这是现在室内温度啊，武汉已经到了30度了啊，车内温度30度了。现在11点18分，这个没电池啊。没电池没问题，没电池它这个控制板上面也有按钮的。我看一下哪个是开关呢？哦，这个 off。72，这不是摄氏度吧？72那是华氏度吧？开始转了，345瓦，350瓦吧。待机应该是300瓦。现在目前开始转了，72华氏度是多少度啊？我不知道啊，这到时候要换算一下。美国的朋友应该知道哈，它这个风机就开始运转了，上面的风扇，哇，这有风出来了。然后后期我要把这个用那种泡沫板呐，或者用什么板子把它这个全部把它封起来的。从这是一整块啊，直接封上去就行了。已经开始473瓦了。500瓦，那就还行。这样的话，我的电量就比较适合在床车上面用。像这种设计应该是在国内看不到吧？国内装空调装在这个车上面看的就很少，何况是像这种窗机更少，是吧？我想装一个隔音的东西，应该效果会更好一些啊。看一下到时候多长时间能够把温度降下来。嘿嘿。为了不浪费能源，我在这里睡了一觉。现在已经过去了1个小时，现在12点22了，3点22啊，整整1个小时了。你别说睡在这儿，我把脚翘在上面还有点冷，因为我这里加了一个风扇啊，这里加个风扇，把这边的冷气想往后面吹嘛，制冷效果会快一些。现在已经有1个小时了，我们看一下哈，这个的温度。我刚才觉得有点冷，你再一看啊，这已经降到24度了，24度到23度这个样子。反正这里面空间就已经很舒服了。然后刚才我发现啊，这里有点漏水，因为它这边有点低嘛，就窗户它有点倾斜，这边呢流了水在上面去了。然后我到后面去调整了一下，就把后面的这个尾架呀，就往后面，就是往后面倾斜了一些啊。现在目前还没看到水我流下来，再往倾斜就是水可以从后面流出去嘛。啊，查了一下，60华氏度就是16摄氏度，就可以最低可以设置到16摄氏度啊，这下不去了呢。最低就是这样子的，它默认是72摄氏度，就是22摄氏度，设的比较低。出风量的风口的可以达到10度吧，然后它的噪音这块是50 dB。然后我睡觉的那个地方我也测了，只有40 dB， 就是还是能够接受的。它外面的风噪声是90多、98到100 dB， 外面噪音特别大，这个里面就还好，这个噪音。然后它这个温度还能够调嘛，我可以调到22度是吧？也就是72是吧？可以把它调到72的话，它就应该就更好了。温度调掉了以后就可以把它调低一点，到时候它的功率就更低了。看现在功率到了。它现在就是风扇在转，只有200多瓦了呢，260多瓦。那这样算的话，一晚上10个小时，一晚上估摸着也就是3.5度电吧。啊，我觉得还是蛮不错。哇，现在还180，又继续的往下降，还在往下降，看到没？180瓦了呢。那这样开待机一晚上，这个环境温度只要能保证在24左右啊。我觉得睡觉就是很舒服了，这样的话就去一些城市啊，这些再往后面夏天走的话，城市里面起码能够待了。我觉得这个还不错哟，嘿嘿嘿嘿，要解决个大问题啊，洗澡的问题，后续再说吧，这个空间还是有限，好了 ，OK 了，今天就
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不知道觉得怎么样？美版的美的空调，我的房车有空调了，拜拜。